因为伊所谓火山爆发造成意大利的庞贝古城消失去，然过这几道嘛开始咧挖出珍贵的文物。最近就搁挖到罗马时期一间别墅内底的房间，考古学家即马是研判讲，这间房间敢若亲像是下骹手人的房间。 庞贝考古园区的专家伫遗址现场介绍文物，就是上新出土的罗丽房间。考古团队应用19世纪的石膏灌井法，将现遗址甲遗骸的原貌，包含层甲碳的凹痕，拢清清楚楚。 La possibilità di realizzare dei calchi, cioè di riempire i vuoti lasciati nella cinerite, nello strato di cenere dell'eruzione del Vesuvio con gesso ha consentito qua di ottenere quasi una specie di fotografia di un ambiente abitato molto probabilmente da servi, da schiavi. 新出土的罗丽房间遗址伫庞贝城北边600公尺的朱利安纳城一个纵横别庄内底。房间有2个面层，其中一个面层有装珠啊，专家研判应该是关于罗丽人的。房间内底还有呢几啊到有耳的醋灰啊管啊，甲釉灰啊、腰低头这的金属物件。房间内底无锁头或者是锁链的物件，显示迄时阵用基态方式控制罗丽的自由。 涂骹还有3只鸟鼠的遗骸，这是考古学家伫同一地点挖出的第2间罗丽房间。2021年出土的房间有3个面层，同时要错开啊这物件。专家为2个房间的物件来分析，迄时阵罗丽房也减做独装性。意大利文物部专家指出，这遗址文物的细节透露，迄时阵社会底层族群的生活并不稳定，而且卫生条件也无好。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